这个廊桥的下边是不是还有一层？没有，没有了。挂火。哦，就这一层。哦，好，谢谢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四川省雅安市，现在是晚上7点钟，正是白昼与黑夜交替的时候。我前面这座桥是雅安市的廊桥，它横跨青衣江的两岸。廊桥宽22米，全长240米，整体为2层。下面我们就从正面进去看一下，果然是一个雨城啊！现在开始下小雨了。这里有几个大字：雅安廊桥。它这里面是一个商业区。我正走在跨越青衣江的桥上，这里是雅安的廊桥。这里面是电玩，曼达电玩，发热恒温内衣，这个看起来很薄啊，180，卖的都是老年的款式。这是抓玩偶的熊猫，这里是熊猫，看来这个熊猫是雅安的吉祥物啊。它是这样的，它的两边就是机动车道，这是其中的一边。机动车道，然后这个是非机动车道，中间是那个人行道。前面已经到桥的另一头了，这个桥就是一个小型的商业街吧。我到了雅安廊桥的另一头，现在是白昼和黑夜的交替，正是黄昏的时候，景色非常好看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。朋友们，再见。